咳嗽久久不见好，3种情况要小心：拖久了更难治，半夜又被自己咳醒了举个手，喉咙像爬满蚂蚁，胸口紧的像压了块大石头。如果你咳嗽气喘超过1个月，咳到直不起腰，当心肺肾两虚已伤根基。第一，动则气喘，腰膝酸软，比如走几步就喘不上气，必须停下休息。腰酸如折，久坐起来困难，夜间平常时咳嗽更严重，而且像这种气上不来的情况，需要警惕肺肾两虚。第二，夜咳盗汗，身寒肢冷，有些人凌晨3到5点必咳醒，枕巾汗湿，常年手脚冰凉，这些还可能是伤及了肾阳的表现。长期如此，可能加速脏腑功能衰退。第三，咳得气短，乏力易感，说话断续无力，一句话要分几次说，稍微劳累就感冒咳嗽加重，总感觉提不起精神，白天犯困，肺气十分虚弱。如果有以上情况发生，且经中医辨证为肺肾气虚、肾阳不足者，可以遵医嘱选择蛹虫草菌粉胶囊，它的主要成分是蛹虫草，又称北冬虫夏草，归属肺肾两经，适应于肺肾不足、肾阳虚引起的久咳气喘、痰多怕冷、恶风易感、腰膝酸软、乏力疲惫、头昏耳鸣等症状。药物温和，多年临床验证适合长期调理。如果你或家人长期咳嗽不见好转，一定要引起重视，如有异常及时就医，而且夏天注意避免空调直吹，尤其保护后颈和腰部。